朋友们好，今天来祁门嘛，我来到了祁门的高铁南站哈，走错了路，现在跑到这个车站的站台这来了啊。现在我原来来的时候这边可以过去的，现在这个大围墙围起来了，它跟前后分离了。可能有很多朋友大家都来过哈，都拍过前面这个候车室、候车大厅啊。今天我就正好顺便拍一下这后面给大家看一下啊。以后的铁路啊，就从这儿路过的，这里有3条轨道，现在。啊，这后面等于就是车站嘛，对内部的处理的范围吧。这个站台上现在停了2个是维修车，或者是叫安装车，工人师傅还在工作之中。到底什么时候开通吧，也不太清楚啊。以官方消息为准，我只不过是来看一看啊，这个我讲的不算数啊。这个咱们的现在的右边这边嘛是通往祁门的。前面嘛就通过几个往这边嘛，前面几个通过几个隧道啊，通过凤凰山底下就往腾溪方向的啊，然后往这边啊那头你看吧，也是一个隧道，经过那个隧道就可以往那个景德镇方向走的，基本情况就是这样啊。简单的给大家看一下子，工程车的背后啊就是咱们的大厅哈，这个候车大厅了，前面肯定有很多朋友已经拍过了，我也就不进去了。另外吧，顺便告诉大家，这个火车站嘛，就在咱们祁门嘛，往这个南路这个原来的朝阳厂下边这个拐弯这个地方，这个山头上啊，这是山头上。很多原来在这附近当过兵的人嘛，可能知道这个地方啊，就在这大拐弯的地方。原来这附近大家熟悉的地方都很多，我就不多说了。好了，今天在这就简单这么拍一下子啊，你们感兴趣就看一看，不感兴趣我下次再来，好吧？等它通车，我们再来坐车。大家跟着我，我们看一下这下面到底是哪个位置。